出国旅游一趟，心情好多了。我 TM 的服了，我才刚出飞机就看见这么多作业，开心吧？这是我给你的惊喜。我打死你！卧槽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老师居然玩起了陷阱！那是当然了，每天我都中你陷阱，这次轮到你了。我就问你一句，这些作业写不写？你不要做梦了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写作业的。还好我给自己留了一手，这不就直接脱离苦海了吗？小子，你不讲武德！放心吧，我会让你感受一下你自己的陷阱的。哎呦妈呀，我错了，雨峰。哼，道歉。你刚才让我写作业可是嚣张得很。妈妈救命啊！就这点技术含量也好意思对我用陷阱？玩会电脑，放松一下。无语死了，我给他做的陷阱，结果我自己中招了。这群苦力怕也是憨批，见人就炸。他好像是用这个目标方块逃走的，我也用剑试一下吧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！大哥，我不知道你在，真是晦气。刚才明明是传送，咦，这怎么会有花泥？还是两种类型的花。众所周知，玫瑰花才是我的最爱。这果然是隐藏门，这还有拉杆，浅拉一下吧。我 TM 的要说脏话了，这什么狗吧？我就应该直接进这个门，这门后肯定有人。完犊子，这好像是脏东西，快跑！我真服了，这脏东西把我魂都吓没了。把门关上就好了。我感觉雨峰应该是在这菊花后面的隐藏门里，看好了，这里面肯定有他。咦，人呢？我明白了，这里也有隐藏门。看我右键乱点，找到了，是这个。尼玛，是侦测器，看来他就在这楼梯上面了。臭小子，你完蛋了！哎呦，我可爱的憨批老师来了！卧槽，你飘了是吧？当我面骂我？你这话说的，我还敢用雷劈你呢！真是的，就会打扰我玩游戏，接着玩我的世界吧。这小子真嚣张，不仅当我面骂我，还用雷劈我。还好，我10年前在这做了一个传送机关，看我瞬间转移大法。OK， 上来了。哼，还在哪玩游戏？等死吧你！谁 TM 的打我？你刚才说什么？给我重复一遍。哎呦，我亲爱的老师，你来了也不给我说一下。给你说，我还能活着过来吗？好吧，我错了，我马上就和你回去写作业。你这是认错吗？还动手打我，完蛋了！就这还敢抓我写作业？